大家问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这几日啊，全台湾的球迷，大家拢在注意 WBC 世界野球经典赛上新的战况。若是讲看到咱台湾的选手得分，大家拢足欢喜；若是看到对手安打球类得分，大家拢对心肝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肝心肝的肝，读过碗肝第一条。读肝这是读鼻音。过去一句台词讲，肝若好，人生是彩色；肝若无好，人生就是乌白。咱知影讲肝就是咱身体五脏重要的器官，有分泌、解毒、做伙在内几多项功能。像讲猪的肝，咱讲是猪肝；若肉质较幼的，叫做粉肝。乌倒红，有人讲是猪肝色。另外，肝嘛会当比如一个人是好心也是歹心。歹心，咱讲伊是乌心肝，有人讲乌落肚。若父母甲囡仔当作宝贝，咱讲囡仔是心肝囝、心肝宝贝。也佫有心内，咱讲是心肝头。上界心内所在，咱讲是心肝影、心肝窟仔。若是形容一个人足艰苦、足后悔、足受气，咱讲对心肝。肝嘛会当比如做记忆，像讲无心肝，会当讲一个人无良心，嘛会当讲是无记忆、无头神。这个文音读做肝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是乌心肝，意思是形容一个人歹心、乌落肚。第二个词无心肝，咱头前讲到会当讲一个人无良心，嘛会当讲伊无记忆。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迄间食品店的头家，互人发现乌心肝卖过期食品，高价先讲伊是无心肝，袂记咧甲产品落价，落尾互人逼出来了后，通报卫生单位来加查一声罚则啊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肝，这是鼻音；另外文音读做肝，提供互观众朋友来参考。